那怎么没有看到你们的洗衣机啊？你可以接受家里没有洗衣机吗？好眼力，我们洗衣机。是不是？跟你讲哦，这边的空间如果再放洗衣机，我觉得太拥挤了，所以那时候我就跟我太太说，不要买洗衣机。那但是我们的社区就有洗衣间，这种投币式的，我们就是1、2个礼拜去那边洗衣服。哇，你们一直在特立独行哎，真的吗？一直有一些出乎意料的设计跟想法，超喜欢你们家的地板的。哦，很好看，它其实还是一条一条的，只是它的纹路是很像鱼骨。它不用上胶，然后再粘，它是直接卡扣这样子，所以你到时候要撕下来都不会伤下面的地板。它下面还有一层软垫，它可以吸震跟隔音。这个是毛玻璃的拉门，空间感要够，就要弄玻璃。那因为我们空间小，所以你这样一拉，我们空间又没了。对，所以那时候设计师就说，你就做那种平的拉门，但是呢，你直接透进去，你又没有隐私，所以就做毛玻璃，又可以遮，真的，然后整体空间看起来又很大。对啊，你看这样，又不占空间。关注好房王房产知识长。